你是我这辈子最好的选择，我愿意为了你付出一切，你受过的苦我全都记着。朋友有很多，真的假的？能成为兄弟的人又有几个？从不说感谢，我心里记得，别再啰嗦。我爱你，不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，只为能靠近你，哪怕一厘米。爱上你，把谎言精心的编织，我不想再被你伤一次，早已听谎言也忘记，山连着山，洁白岸上的妹妹。还差一个粉丝就可以涨一位数了，你能不能关注我一下？你多一个粉丝又不多，但是我少了你一个粉丝会很难过的。上起多花，风吹雨打都不怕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你说嘴巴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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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嘟一下你就回来呀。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，然后一起去东京和巴黎。他总是只留下电话号码，从不肯让我送他。用刀沿着纹路划开，如果里面的肉是金黄的，大家给我点点小爱心啊。哎呦，这个果肉，来一口，特别的软糯香甜啊。就是传说中的呕吐果，吃它一口可以让你吐半个小时。把它切开一个看一看里面是什么样的。如果你也是第一次见的话，给个双击和关注吧，谢谢。吃过这个野果吗？就此告别吧，水上的列车就快到站，开往一下，我采摘一下，有认识这个的吗？来，摘下来尝一口啊！哇，非常的甜啊！首先和大家说一下，车厘子其实就是咱们国内的大樱桃，因为它的生产产地，因为气候和地域的关系，所以说像美国呀、智利呀、加拿大进口的大樱桃，我们称之为车厘子。今天。Talking to the moon， 放不下的理由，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？ Talking to the moon， 听说你还在吃又酸又涩的普通菠萝，快扔掉吧，我们这里是香水菠萝的种植基地，果园现摘现发，特别好吃，千万别看小黄车，我怕太贵你买不起哟。老夫子带
说找对象不能只看别人的外表，也要看看自己的外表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爸种植了300亩沃柑、茂谷柑，你们看，个头相当之大的，非常亮丽的，整棵树上面都是果子。喜欢种的点开头像关注联关注联系吗？200斤的那种啊，看到没有啊？非常高产的、啊。进来的朋友你们好，看一下这个是四季常果上毛毛虫果，看一下，这个已经成熟了，可以吃。我看一下，果子是非常长的哦。有喜欢种植的双击加关注，正在摘果。